根据经济部统计，台湾创业失败率一年内高达90%，存活下来的10%当中，又有90%会在5年内倒闭。也就是说，能撑过前5年的创业者只有1%，可见创业成功有多难。彰化县西就有一家烘焙工厂，老板黄一敏历经开早餐店、饮料店，也做过米糕批发、牛角面包连锁店等等，但这些生意最后都失败收场。直到他开了烘焙工厂，制作以天然奶油为原料的蛋卷和造型蛋糕，才找到对的方向。现在他一年可以生产230万只蛋卷，每天生产2000个蛋糕。屡破屡起的他，如何靠着一只只蛋卷和蛋糕拼出一年上亿元的营收？一起来看他永不放弃的创业梦。我们13秒建立资料哈，那一天大概产能大概6500只，那一年可以做230万只。机器快动作煎出一只只金黄酥脆的蛋卷，不仅外形较长，口感呈现也尽量要跟手工制作看齐。我们做出来的蛋卷哈，事实上是跟手工做出来的蛋卷差异并不是很大。那我们做出来的蛋卷，它的厚度也非常的厚，那酥脆度也非常的高。位在彰化县西的烘焙工厂，靠着这一只只蛋卷，在竞争激烈的市场中站稳脚步。另外也生产30多种造型蛋糕，供货给全台360家餐厅和咖啡厅。做烘焙哦，是一种良心事业，我是尽量在蛋糕里面哈的整个装饰到制作的过程哈，尽量采用的是比较素面的，然后色素方面用的量比较少一点，然后口感上就要用自然的口感，尽量减少香精香料的添加。自动切割机把蛋糕大小切得平均，切好的蛋糕再用自动围边机包上塑胶膜，避免人手粘连破坏蛋糕形状。就是每一个人做一小区隔一小区隔的工作，这样子会提高我们的生产效率，还有品质上也会比较稳定。把生产流程标准化，努力提升产能，黄一敏的烘焙工厂一年能创造1亿元营收。但这亮眼成绩的背后，其实一次又一次失败的创业经验。我以前的想法比较单纯，我想说如果我自己创业的话，一个月如果能够赚到就上班的薪水，那我就会很满足啊，所以我就想说，那我就要自己创业，来完成我的梦想。退伍后，他勇敢实现心中的创业梦，不仅开过早餐店、饮料店，做过米糕批发，也在黄昏市场卖过水煎包，甚至还接手一家快要结束经营的纺织厂。我们做的是纺织的纺，啊纺的话就是碾纱，那我们做碾纱的部分是把纱增加它的强度把它就是一直在转就是在碾那增加强度之后，织起来的布啊或是丝袜伸缩那个紧身衣啊，它才不会起毛球它的强度也会比较好。即使是陌生的纺织领域，黄一敏也想要闯出一番成绩，可只能咬紧牙根，慢慢的开发客户。前1-2年都在亏损，他几乎以厂为家。我都是利用六日把铁门拉下来，在里面修理所有的机台。因为有太多要修理，他没有多余的钱去请师傅，然后我们就自己摸索自己修理。那两年的时间也几乎都是睡在工厂。工厂经营好不容易步上轨道，但属于代工性质的碾纱市场逐渐被中国大陆取代，利润大幅减少，黄一鸣不得不思考另外一条出路。我们的电费还有周边的纸箱很多种东西，它都一直在涨，那我们跟人家代工的工资是差不多也是那样子，没有很大的变化，跟现在跟20年前也是差不多，利润减少大概应该超过30%以上。纺织利润大不如前，他决定再创新事业，把纺织工厂交给太太和弟弟管理，投入有兴趣的烘焙业。其实
高中毕业后，彭一敏为了学一技之长，曾经当过烘焙学徒。十多年前，牛角面包风靡全台，看好市场潜力，他开启连锁店，极盛时期高达50多家。但随着市场过度竞争，热潮过去，牛角面包事业也黯然收场。牛角退潮之后，我们还有很多员工跟我一起在做烘焙。啊，我以前又学过那个烘焙业，学了3年，所以就最后就考虑很久之后，就决定，然后就投入了做蛋糕、做泡芙。乳酪蛋糕问世，热销全台。黄一敏不以此自满，要不断创新和尝试，才能提升市场竞争力。于是他决定推出蛋卷，但市面上蛋卷产品琳琅满目，得想办法做出特色。我们坚持采用那个纽西兰无水奶油它是天然奶油那它目前市价大概在每公斤280元，它是从牛奶提炼，所以它做出来蛋卷的味道非常的自然，而且有浓郁的奶香味。合成奶油现在酥油的部分每公斤大概40到45块钱，那相差价差大概在7倍。改变原料做法却没跟着转变，一开始做蛋卷就报废掉不少。最大的差异是天然奶油它里面没有固形物，如果没有放固形物，那个面糊的它本身的粘着度会不够，粘着度不够在煎的时候它容易从旁边就会碎掉，而且也不好卷取。刚开始的话就是有很多损耗，然后损耗率也非常的高，损耗率大概在应该有在7%，7%蛮高的。因为我那个天然奶油，它光一坨面糊30公克的面糊成本原物料的钱就要7块钱了。耗费1年多的时间，从调整机台结构、看修正温度的控制着手，才克服耗损率高的问题，生产慢慢步入常轨，耗损率也降到2%。一般如果添加固形物的话，它在做的话就会比较顺，比较好做。那所以我们添加天然奶油蛋卷，用机器生产的话，事实上还是会有一点点门槛。但生产成本较高的蛋卷，当初却面临销售上的难题。不过这个考验却成了工厂转型的契机。因为天然奶油它高于酥油的成本高太多了。那所以批不出去，然后带它的赏味期非常的短。天然奶油做的蛋卷，它的赏味期，最佳赏味期大概45天，所以我们一直没有办法把这支产品推销出去。那所以我们才想说，那不然我们就自己筹备观光中工厂，然后来卖这一支天然奶油蛋卷。小手握着橡皮刮刀，专心搅拌着面糊，再小心翼翼倒进杯子蛋糕模型里。观光工厂推出的蛋糕 DIY 课程，不仅让小朋友们体验亲手做蛋糕的乐趣，也促进亲子间的交流。哪边最好玩做蛋糕？就是打那个把它打到爆泡的时候，因为你会看着它慢慢膨起来。我最爱看到一个画面就是讲就是三代同堂。我最爱看到。儿子带着爸爸妈妈，又带着小孩，一起在我的 DIY 教室，这样子能够增进整个家，大家都对于家庭的观念会更好。在创业的路上，黄一敏一路跌跌撞撞，屡屡失败的经验，大部分人早就打退堂鼓，但黄一敏仍然不放弃，终于找到对的事业方向，是妈妈的支持给了他很大的勇气。对人拢较艰苦啊，爱讲奋斗啊，我就讲好啊。爱若讲阿妈来看人咧做啥物事较好，我就带去安那。我想讲吼，囡仔若好就好啦吼，都也无学别开吼，拢是会成功啦。头较艰苦呢，尔啦，我是讲安心啦。不止在精神上给予支持，妈妈甚至拿出家中地契压贷款，让黄一敏有足够的创业资金。当初我非常年轻要创业的时候，那资金不够，我爸爸妈妈，他们是赞成我创业，所以他们就用农地让我贷款，断断续续应该借了600万。
那时候利息我记得大概在零点，大概在7%。历经事业上的起起落落，能有今天的经营成绩，最感到欣慰的就是一路鼓励他的妈妈。阿伯，因为会吃苦，伊哦，真会不带钱的会吃苦啊，乖啦，乖个老实，认真啦，阿伯啦，才有今日，今日成功安尼啊。追求进步，但黄义敏并不躁进，踏稳每一步路，事业才能走得长远。是我现在是做烘焙业，那我可能要非常专注于这个烘焙本业，那不要投机取巧，那不要过度的贷款，那一步一脚印，应该是能够站稳脚步。那我相信这个烘焙市场，的再怎么竞争，我还是有办法脱颖而出。走过创业的风风雨雨，凭着不放弃的精神和不怕挫折的韧性，黄义敏终于在烘焙业开创出事业的一片天。他用实力证明，创业虽然很难，但坚定信念、稳扎稳打的经营，也会有成功的一天。